外面狂风大作，一个人在地下木屋烤火取暖。这是什么神仙日子？他叫大壮，是一个俄罗斯富二代。为了远离城市喧嚣，大壮在丛林里建了一栋地下木屋。转眼又是周末，一个人悄摸摸的来小木屋度假。风好大，把门口的一棵花树都干翻了，好可怕！先默哀3秒钟，再狠狠吸上一口花树枝。哇塞，今天的风有点狂，还是赶紧进屋吧。好久没来，木屋里一切正常，不过这个炉子已经开始秃噜皮了，看样子要重造一下。掏出小铲子，二话不说就是干，先把外皮铲掉，再到外面装桶水回去，和点水泥，均匀的抹在表面，动作娴熟如行云流水，真是和的一手好稀泥。这个祖传的烧烤架也该报废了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，折腾了半天，终于搞定了。简单收拾一下，把柴火炉点起来暖和暖和。外面狂风呼啸，一个人躲在温暖的木屋里烤火取暖，这种悄摸摸的感觉简直让人着迷。掏出事先准备好的木板，把门口的台阶改造升级一下。先把这边的木板拿掉，按照量好的尺寸，再加装一层崭新的木板，连接处安装上荷叶，然后把里面的泥土掏空。忙活了半天，累得大壮根本合不拢腿。这下好了，能踩能做不说，还能偷偷藏点好吃的。坐门口休息休息，感受一下360度无死角环绕立体风。接着给这个位置加装一扇门，平时可以放点杂物。趁着天还没黑，赶紧去林子里薅点树皮回去，藏在储物柜里，留着以后点火用。给台阶加个地垫，这逼格蹭的一下就上来了。出去给床单散散味，狂风怒号，发疯般的摇撼着树林，仿佛要把大壮卷入空中。算了，还是赶紧回去吧。眼看天色也不早了，点上一根白蜡烛，尽情享受一个人的自由时光。累了一天，独居的小伙也要好好犒劳一下自己。晚餐就吃个烤肉吧，均匀的抹上一层油，再撒点烧烤料。俗话说得好，没有梦想，灵魂就会失重，但没有了肉，就会失去灵魂。很快，一股浓郁的肉香就扑鼻而来，手忙脚乱的打开，香味顿时直冲天灵盖，狠狠咬上一口，肉质 Q 弹，不肥不柴，一口一口，满嘴流油。吃饱喝足，一头钻进被窝里，吃饱饱，没烦恼，舒服1秒是1秒。